们再把第2节我们再读一次。哎，你要将将亚伦和他儿子们一同带来，并将圣衣和膏油与赎罪祭的1只公牛、2只公绵羊和1筐无酵饼都带来。好，我们这一周是接着上一次，我们这是利未记的第2次的交通了。上一次我不知道弟兄姊妹有印象，在利未记的开头，或者说当我们来读利未记这一卷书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有印象。以往我们都对这卷书不是太喜欢，这次接着我们再去追求里面就更新我们的观念，因为利未记是接着出埃及记，出埃及记是结束什么呢？结束在这个耶和华的荣耀充满神的帐幕，对不对？出埃及记是结束在这个帐幕建造起来。那利未记呢，就是接着说到，不仅要有一个空的帐幕，还需要有一种的生活。所以利未记是非常强调这个生活。那讲到生活，我看神的观念跟中国的观念是很相似。你不该吃，对不对啊？所以讲到利未记，讲到生活的时候，是非常着重在吃这件事上。所以整个如果没有规版圣经，我不知道弟兄姊妹有没有带旧约啊？我们应该习惯，至少我们的手机里面要能够有这个圣经。那如果你翻开规版圣经利未记，你就会发现在这个分段里面。从第1章到第7章是一个段落，在这个段落里面，主要是讲到关于这个献祭的条例。那这个献祭的条例，是什么呢？这个献祭的条例上次我们有印象讲到5种的祭物，这个燔祭、素祭、平安祭，还有什么？赎罪祭，还有一个赎愆祭。讲到这5种祭物也许就把我们搞昏了。那但是事实上呢，你要知道圣经里面利未记为什么要讲这5种祭物呢？这5种祭物原文这个祭物叫做礼物，或者叫做供物。那这个祭物和礼物是要给谁的呢？是要给神的。你说神为什么要给为什么要这些礼物呢？这些礼物、这些供物就是神的食物，而且这些不仅是神的食物，也是祭司的食物，也是神百姓的食物。换句话说，这5种的祭物也就是上一次我们所说的这个神圣烹饪的食谱。在第1章到第7章，就给我们看见神喜欢吃什么呢？第1，燔祭；第2呢，素祭；第3呢，平安祭；第4呢，赎罪祭；第5呢，赎愆祭。这就是神的食物。那但是事实上呢，在利未记开头，我们不仅讲到有神的食谱，有这5样的食物，还讲到这个厨师，对不对啊？那在利未记讲到有献祭的人，有神，有人，有这个要吃的人，也有食物。这个食物这5种的祭物，其实就是关于基督的预表。这5种的食物，这个燔祭、赎罪祭、赎愆祭、素祭、平安祭，这都是表征基督的预表。那但是在预表上面，它有的是公牛，有的是羊，有的是斑鸠，有没有印象吗？这些祭物里面都是基督的预表，但是有大有小。这有大有小，不是说基督有大有小，而是指的我们这个献祭的人呢，我们对基督的珍赏，我们对基督的享受，就决定我们所献的大小。所以这里有祭物，有这个各样的食材，那也有呢，神在这里，但最重要的是什么？最重要就是这个厨师在哪里？那所以从第8章到第10章就是讲到这个侍奉的这个条例，讲到侍奉的条例，特别就指责这个祭司说的
好，那也就是献祭的祭司，到底他们如何能够合适的进食，能够把这些食物端出来。所以我们看一下这一篇的纲要，讲到神圣烹饪厨师的任职，这个方表，神圣烹饪的厨师这个方表，如果你们读过《圣经读经》，你会发现这是里面的一个方表。那讲到账户，那就是神圣属天的餐厅，对不对？讲到这个祭物，5种的祭物，那就是神圣属天的这个食物。那讲到祭司呢，就是这个神圣烹饪的厨师，这是最关键的，就这个厨师。所以到第8章和第10章就讲到关于神圣烹饪的这个厨师啊，他的任命啊，他如何来尽职。我们看一下这个第1大题，职前训练，重复同样程序。好，那第2，任职过程，为自己和百姓。3，任职结果，神的荣耀显现。对不起，刚刚答错，应该是4，是什么？职灾两患，不可献上反果。很有意思哈，这个8章、9章、10章，啊，这个第8章可以说就是这个神圣属天的烹饪的厨师，任职的时候，第一个就是之前的训练，那到第9章，我们就看见他正式在这里烹饪的时候，他的那个过程，一面是为自己，一面是为百姓。第3，在9章的末了，我们因着这个神圣烹饪的厨师所烹饪的这个食物叫神人得着满足，就产生一个结果，这个结果就是神的荣耀的显现。到第10章，我们看见有一个消极的事例，那你讲到这个神圣烹饪的厨师，如果搞不好的话就是会气爆了。这是在利未记里面属天厨房的第一个气爆案件，2个人被烧死。那我们也要谨慎。你说今天在教会生活中搞不好不知不觉你就死了还不知道。那所以我们需要来看看这一段利未记8章到10章是非常有意思的一段。我们看一下这个8章，我们先读一下这个8章的1节到5节，我们弟兄和姊妹来对读。1节弟兄，耶和华对摩西说2节，你要将亚伦和他儿子们一同带来，并将圣衣和膏油与赎罪祭的1只公牛、2只公绵羊和1筐无酵饼都带来。3节，又招聚全会众到会幕门口。4节，摩西就照耶和华所吩咐的行了，于是会众聚集在会幕门口。5节，摩西对会众说：“这就是耶和华所吩咐当行的事。33节，你们7天不可出会幕的门，直到你们承接圣职的日子满了，因为你们要7天承接圣职。像今天所行的，耶和华吩咐要照样去行，为你们遮罪。”好，那当这个亚伦跟他的儿子呢要尽这个祭司职任的时候呢，神就吩咐摩西对亚伦和他的儿子们就讲这么一段话。那这边讲到有7天的时间，这7天的时间摩西的亚伦和他的儿子们他们都必须留在会幕的这个里面，不能够离开这个会幕的门。这7天就是他们承接圣职的日子，承接圣职的日子。这个7天是非常特别的一段时间。后面说到这个7天承接圣职，那34节就说到要像今天所行，也就是说神对
这个摩西啊，对亚伦和他的儿子们讲，在这个帐幕里面，到底这些祭司们啊，他们要做什么？做什么？这个记载在第8章。那等到第8章讲完之后呢，他就对这个亚伦和他的儿子们说：今天我所讲的这一段，不仅今天要照样做，明天要照样做，后天要照样做，大后天还要这样做，连续7天你都要这样做。那到底要做什么呢？就是这边5个重点。第一就是要来到会幕的门口。这里在刚刚我们读到的经节里面，他说你要将亚伦和他的儿子一同带来，对不对啊？3节说来到哪里呢？就来到会幕的门口。第一，所有的祭司他们要来，当然连会众也都要来。这个来到会幕的门口，表征什么呢？表征我们今天所有承接祭司的职任，都必须在哪里在教会里，而且也是为了教会。那弟兄们，你今天听不要为别人听，要为我们自己听。因为我们的利未记这个利未记是要应用在我们身上。当时是指的亚伦和他的儿子们。那弟兄姊妹，请问今天谁是祭司谁是新约的祭司我们，对不对？但保罗只讲我们是新约福音的祭司，但是他并没有很详细的来说，到底一个祭司要做什么。保罗说旧约摩西都讲完了，你要知道怎么做祭司吗？不是那么简单。你以为出去传福音就是尽祭司职任你以为起来申言就是尽祭司职任没有那么简单。那你要知道怎么过祭司的生活，怎么做祭司吗？就请你去读一读旧约的利未记。你去读一读利未记，你就知道怎么做祭司了。那也就是我们今天所要交通第8章、第9章、第10章，就是告诉我们怎么做祭司。那你要做祭司，神说，第一，你不能待在家里去。你不能待在自己的帐篷里，你要来到哪里？你要来到会幕这里。那你说今天的会幕是哪里？当然就是教会了。以帐幕来讲，当然两面的预表。第一，这个我们的灵，对不对我们的灵就是至圣所，对不对我们这个人就是一个小小的帐幕。但另外一面讲，团体的来讲，教会就是今天的帐幕。对，今天我们怎么来到帐幕呢？第一就是回到我们的灵里面，对不对？回到我们的灵里面，我们就来到上帝面前。那第二呢，就是来到教会，来到身体里面，来到聚中。所以每个周5的晚上我们要来，对不对？社区的小孩聚集要来，主日的播饼聚会要来，那还有呢，祷告聚会怎么样也要来。作为一个祭司，第一你需要来。来到哪里？来到帐幕门口。那讲到这个职前训练职前训练，我觉得第8章真的是非常好的一个职前训练，因为的确这一段我在读，我就发现，好像真的是一个职前训练。为什么？因为你会发现，这个第8章摩西是叫亚伦和儿子们，还有所有的会幕会众都来，对不对？然后你再读下去到第9章第8天的时候呢，那摩西就说到你的儿子们要来，而且所有的会幕这个会众都要来。但我请问第二天到第7天，谁要来呢？好像没有提到会众要来，但是呢，第2天谁要来呢？谁要来？亚伦要来，还有他的儿子们要来。会众都放假。好，弟兄姊妹，会众第2天，第1天来了，第2天感谢赞美主，就可以回家过生活。那谁要来呢？亚伦要来，然后呢，儿子们要来。第3天呢，感谢赞美主，会众还是放假。但是一早，亚伦要来。儿子们要来，到第4天呢，一样，
第5天呢一样，第6天呢一样，第7天一样，到第8天呢，感谢赞美主，会众又来了。那弟兄姊妹，请问你是亚伦还是会众？如果你是会众，感谢赞美主，1周来1次就可以。那弟兄姊妹，如果你是亚伦或者他的儿子，那你就要考虑，我怎么来应用这个圣经，天天来到会里。那你说天天不是都有聚会啊？就这样，天天不是都有聚会？那天天是不是都应该回到至圣所里面？弟兄姊妹，阿门吧。好，那如果阿门，我们就往下看。那第2就是要怎么样呢？要穿祭司的衣袍。这里讲到穿祭司的衣袍，乃是表征基督神圣属性的彰显，该是我们的什么制服？制服。所以在这里呢，就讲到制服。弟兄姊妹，你想一想，在我们的经历中，我们怎么经历这个制服呢？我们有没有制服啊？祭司、这个厨师都是有制服的。这个发表是李丢的发表。他说这个祭司袍应该就是我们的制服，让人看到我们是有制服的。那弟兄姊妹，你说我们怎么穿上这个制服呢？这个厨师啊，我最近在国外查一查，就发现这个厨师啊不简单哦。我不知道在座有没有有没有执照的厨师，丙级的。感谢主啊！那应该等一下请你分享一下，全国大概听说有2万个丙级，有丙级，你是你是这个中式料理，中式对不对？听说有2万个丙级的，不简单，全国也是有2万个丙级，有丙级证照的厨师。那还有一个叫乙级的，像这个阿基斯，他是属于乙级的。那对不起，没有甲级的，最高就是乙级的，乙级全国只有5000个。欢迎各位，如果你考上乙级的，我姊妹有没有想要考乙级的？太难了，对不对？太难了，那个丙级也不简单哦，丙级也不简单。然后丙级听说这个，你有没有上过烹饪那个补习班？应该有。没有，你就直接去考吧。对啊，听说啊，补习班里面这个老师要教你90道菜，丙级的90道菜，然后现场考6道，你现场的抽，分成几组抽，所以你根本不知道这90道里面你会抽到哪里，它会分成3类。3类，有的是炒的，有的是煮的，有的是鱼的、海鲜煮的。对，你抽到哪一组，然后这一组里面它又分成5个小组，然后抽到之后你就要6样菜。那乙级的要做7样菜，3个小时里面，对不对啊？你要完成6道菜，还包含你要把所有的这些厨具全部清理完毕，而且就是考的时候还要穿制服，对不对？考太久，对不对？是嘛，对不对？你要去猪也可以，你要去马也可以，很特别。他说你要去考个证照，你就做就好了。不，他要求啊，第一个你要去上那个卫生讲习的课程，你那个时数你要上满，你要有那个卫生讲习的那个时数。然后呢，你要考的时候，那个考官第一个他就会考你什么？考你怎么去洗那个菜，去那个做那些预备的动作。你那一关如果答不出来，你就根本不要去做。你不是我做出来就可以了。抱歉了，不是说只看你做不做得出来，他是问你怎么做。然后你必须穿那个厨师袍，你还要穿一个西装裤，你还要穿一个皮鞋。
是很讲究的。然后呢，你要非常注意你的卫生，你的这些习惯，然后呢，你才可以开始应考。那乙级的更严格，4个小时里面要做7道产品，而且呢，做出来之后，他还要考你什么？把刚刚你怎么做的那个程序写下来，菜名写下来，烹饪的步骤写下来，因为乙级出来的，他就可以当讲师。对吧？我做出来就可以。那怎么做的？第1步、第2步、第3步，你全部要写出来，交出去。所以啊，听说录取率大概每一年只有3%到5%，乙级的这个厨师啊，每年录取的3%到5%，非常严格，很多根本还没做就被刷下去。哦，主耶稣啊，所以这边讲到这个制服啊，那为什么这么讲究呢？这个圣经里面讲到神圣烹饪的厨师，他也是很讲究。这个制服啊，一面是讲到弟兄姊妹，当我们来这个制服说出什么？制服就说出你对这件事情的看重，对不对啊？你说我菜做好就好啊，菜好吃好，你管我穿什么？我穿个短裤不行吗？哎，不行，不行。是有要求的，你看，所以这个大厨啊，在饭店大厨，他的服装是很讲究的，对不对？帽子，我们祭司有祭司帽，厨师也有厨师帽。我发现厨师跟祭司真的很像，对不对啊？他为什么这么讲究的？就你是一个阿基斯，你看阿基斯的照片，一定都是，对不对啊？有一个厨师帽，对不对？然后白色那个厨师服，对不对？你一看就知道。它有一种的气质，它有一种的熏陶，它有一种的素养，对不对啊？它不是穿个短裤、穿个拖鞋啊，那叼根烟啊就开始吵起来了，对不对啊？那个没有牌的，你知道那个我们姊妹这个餐厅啊，对厨师有这样要求啊？那这是什么？要求很严，对不对啊？卫生很重要，还有你对这一个烹饪的服装，就说出你对这件事看重。然后弟兄姊妹，在神圣属天烹饪的厨师里面，弟兄姊妹啊，我们来到聚会的时候，你的穿着就能决定你对这个聚会的看重。对呀，你看我在这里没有影射任何人。但为着我们社青的弟兄姊妹，我们愿意多讲一点。也许你看到一个圣徒，一个弟兄穿一个 T 恤，穿一个短裤，穿一个夹脚拖，他就来聚会的，是这样。那来了感觉这样没什么，已经不简单了，对不对？但你知道他的心态在来做什么？当然来休息，对不对啊？来休息。他可能是一个经理，他平常都是穿这样，就到了主日的时候。他穿个夹脚拖，穿着短裤，因为他觉得今天我是来来怎么样？来放假。他不觉得我今天是要祭祀，对不对？但一个厨师，因为他在家里面，他是穿个夹脚拖，穿个短裤，他一到他要来做饭的，要来烹饪的时候，他整个服装，他就必须有这么一个要求。弟兄姊妹，我们在教会生活中，每次来聚会的时候，你有一个心情，我是来要进属天烹饪的厨师。弟兄姊妹，你就要留意我们的服装。那第二呢，这个服装也说出在属灵上也是表征生活，一面是表征我们在聚会中的一个服装，一面也是表征我们在生活上的一个习惯的建立。所以这个祭司袍，他只要进会幕这7天，他都要穿，对不对？换句话，在我们基督的生活里面，我们需要有一种的什么生活？这个生活的建立是很重要。你还没有烹饪之前，在烹饪之前，我们的生活就会决定。说我们来到聚会中，那就是我们烹饪的。也就是说，每一个聚会都应该是一个烹饪
烹饪大会，大家都带着自己属天的食物啊来烹饪，有的是半成品，有的是反正你来到聚会中啊，加温的加温，对不对啊？好，都是要线上。然后你一到深夜的时候呢，那就是你要来啊线上的时候。对，但我们线上是根据什么呢？是根据我背后面的那个生活。对，你会吗？我今天在这里声明，是根据我已过6天所过的一个生活。这是我讲弟兄姊妹，我们需要留意的。我们不要只是注意啊，在聚会中到底我讲的如何，我们更要留意的是什么呢？在我们这个聚会的背后面，是不是有一种生活的建立？讲到生活呢，下面就讲到什么样的生活呢？第3就讲到受膏油的涂抹。这里讲到一个祭司，他进到会幕里面，他必须有这个膏油的涂抹。什么叫膏油的涂抹呢？就是表征这个与人性调和的三一神。所以，这大祭司啊，亚伦伯基就要用膏油膏他的头，膏他的头。所有的会幕都需要以膏油来膏。那个膏的意思就是说，在祭司的生活中，他必须有什么呢？有纳灵，三一神和人这个祭司啊和这个厨师，他有一种的调和。这个调和是什么呢？讲到膏油。那就是讲真呐。换言在我们的生活里面，弟兄姊妹，我们需要有一种什么样的生活呢？有一种啊，让那灵在我们身上膏你，调和的生活。你说怎么膏？怎么膏？怎么经历这个膏你？主啊，对不对？主啊，弟兄姊妹，你在生活中有没有常常主啊？对不对？当我们在那里主啊，你要知道，就是在那里经历啊这一个膏油的涂抹。祭司的生活是怎样的生活？就是一个膏油涂抹的生活。我儿子现在读高中了，我从他在国中开始，我跟我姊妹就开始训练，当他姐姐也是一样。那特别到高中，我就跟他讲，到高中早上我到中午去上课。上课路上大概有20分钟时间，我跟他说现在读高中，所以呢，现在祷告的时间要延长20分钟。国中的我也从他上课，那学校很近，大概7分钟就走到。那在整个送他到学校路上，我就陪他做一件事，就是我就那就是最简单的祷告。那到了高中，我说好，现在时间延长20分钟。那路上20分钟，我们没有发呆，也没有闲谈，就是在那里呼求。那我们盼望在他的身上能够建立，他姐姐也是一样。那这是我们对孩子们的一个成全。当然，我们自己永远都知道，我们需要一种生活，这个生活就是高明的生活。在生活中，要更多经历你的高明。那第4就讲到这个双手买祭物。那这里讲到这个祭物的时候的表征啊，祭物是我们的赎罪祭、燔祭、火祭和摇祭，这些祭物。也就是表征啊，我们对基督的享受，特别在我们每一天的生活中，弟兄姊妹，我们应该有对主话的享受，对吧？因为说双手买祭物，每一天我们手上应该都要有对主的享受。那这个时间来不及了，所以这里就讲到一个烹饪的厨师，一个神圣烹饪的厨师，神用7天的时间。来训练他们怎么样重复同样的程序。就是最近我们鼓励弟兄姊妹开始读经。那为什么要早上10分钟，中午10分钟，晚上再10分钟？弟兄姊妹还印象吗？我们他们每一天我们读10章吗？早上10分钟。
中午10分钟，晚上10分钟。第二天早上10分钟，中午10分钟，晚上10分钟。弟兄姊妹能够操练了，我自己是这样操练的，真的很好，收获很多的光阴。没有读完的，睡觉之前再读10分钟。你要知道神为什么要亚伦他们7天不离开会幕，然后呢，天天重复同样的程序，也就是说，为要使他们有一个深刻的印象，为要使他们对于所有献祭的事有一种的熟练。你知道那些厨师啊，光他们的刀法切东西啊，哒，那个东西你知道刀法是练出来的。对，他一天不知道练几千刀，才能练出这个熟练的刀法。那弟兄姊妹，我们读主的话，需要这样，哒，对不对？你需要这种熟练的刀法，对不对啊？然后光他那个锅，他说连那个锅子啊，拿个锅子，那个锅子200-300块铁锅，你就瞧不起他。那个锅在厨师手中啊，他说光那个锅子就5个动作，他推啊拖啊，什么翻啊转啊，最后收啊什么的。他有5个步骤啊，那个锅铲只要一在厨师手中，你看那个饭啊，对不对啊？他整个翻来翻去炒饭的，他翻来翻去，在满空飞啊，他就是不会漏出去。你们有没有看过啊？他们怎么练？听说就是拿那个沙子啊，锅子里是装沙子，就像沙子要翻啊，空中这样，对不对啊？你要全部接住啊！那不可能拿蒸饭，我不知道现在是不是这样练的。他们真的是这样，就是拿沙子来练，锅铲全部装沙，然后开始翻到地步，没有1粒米会掉出去。你这个动作不知道练多少次才能够成为阿基斯。弟兄姊妹，感谢主啊！讲不完没关系的，反正至少这个之前训练让弟兄姊妹，等到厨师不是怎么料理的问题，而是到底我们在这个烹饪之前，我们能不能有一种的生活，建立一种的训练，重复同样的程序。为什么我们要求弟兄姊妹一个月1遍，1个月1遍，1年就是12遍？为什么这样重复呢？深刻的1遍、2遍、3遍、4遍、5遍、6遍，直到我们对所有主的话、所有的食物，我们都能够怎么样熟练？熟练到的地步，有一天就像李长寿丢一样，就这样。你到任何的聚会中，就5分钟、10分钟猜得出来，对不对啊？你只要手中有食物，随时就可以烹调出最美味的食物。我想也许就先教到这里，那也许就可以再有点补充。